凭什么这么对我呀？跟你学的呀，学的像吗？跟你当时上的车都一样。哎呀，我知道我错了，我已经有女朋友了。咱俩三年的感情还比不了？比不了，三年的感情比不了我创业失败，三年的感情比不了奔驰宝马，三年的感情比不上你对我的绝情。那女的照片我看过了，她凭什么能取代我在你心里的位置啊？那我问你，你凭什么认为你这张堆满化妆品的脸能比得上她相濡以沫的陪伴呢？我没话说了吧？没话说就走吧。我可是你初恋啊，你凭什么认为她比我爱你还多啊？我俩开始的时候在一队上面聊天，她每次都会秒回我的消息，虽然不在同一个城市，见面的时间也不多，但是得知我创业失败之后，她却一直来陪着我，这个能证明吗？在十平米的地下室，他陪我吃了两个月的泡面，这个能证明吗？在他如花似玉的年纪，选择了一无所有的我，这个能证明吗？你原先明明是那么爱我的，后来我也是因为在一起时间长了，没有新鲜感了。新鲜感难道不是和自己喜欢的人做新鲜的事儿吗？难道你以为的新鲜感就是坐他的车回家是吗？我已经把他所有的联系方式都删了，你还想要什么？要什么？忠诚，你有吗？不会放开的手，这现在的意义。